南本县大铁路大五科和福建省吉安乐天大桥，日日北港大场祝贺，由咱协会首叶廷辉、郑淑燕、前书手林恒、梁潭市、指理手通林蔡宝王涂英顺、田红手福成祝福场陈仲平、招财手和电企业股份有限公司单条，一同诚心意义扣下信任，以求咱南本县大铁路大五科和福建省吉安乐天大桥完全成功，符合国家国台民间风调雨顺，咱的办签大家圆满，咱准备进行传统体育演唱，多谢多谢。
大天女赵五哥和国庆成吉安乐天大寿，日日不管台场祝贺，由咱叶会手、叶平推、郑淑燕、田书秀、林门、梁潭市、知名手、通天蔡宝王、涂英顺、田红秀、玉成祝福场、陈仲平、赵大手、何建企业股份有限公司单条、一同诚心地以票下新人，以求咱韩国人大天女大五哥和国庆成吉安乐天大寿完全成功，保护国家国泰民安，风调雨顺。咱的办证到这完满，咱准备进行传统祭天演唱，多谢多谢。